近日，超模孙菲菲在社交平台晒出一张小孩的满月照，官宣产子喜讯。照片中，刚满月的小孩穿着灰色的连体裤，乖乖地躺在床上，手上攥着一朵小花。他发色偏黄，眼睛微睁，还有着嘟嘟的嘴唇，憨憨的很可爱。据悉，孙菲菲与老公亮子于2017年结婚，在这之前，两人已恋爱长跑近10年。亮子是摄影师，刚认识孙菲菲时，女生只是个不知名的小模特，可谓相识于微时。亮子对孙菲菲的超模事业帮助很大，经常给她提建议。孙菲菲出生于1989年。今年32岁，2008年，他报名世界精英模特大赛，取得了不俗的成绩。之后多次受邀参加知名品牌的走秀活动，孙菲菲多次被赞是国模代表。随着年龄的增大和组建了自己的家庭，他出现在舞台上的次数减少了许多。但只要有名气较大的品牌走秀活动，一定有他的身影出现。比如2020春夏时装周，亮子也一直默默地支持孙菲菲，一有空就带她出去玩，为她拍照，两人感情很好。祝愿他们一家三口能和和满满。